同学大家好，今天非常开心又可以为你们带来一集老师自己手枪的新收藏。新收藏没错，因为呢老师刚拿到我自己的新手枪，这支手枪在我的心中一定有它没有办法取代的地位。而且这支手枪呢，在我就是拿过这个有没有 BB 枪的时候，那个时期我就一直想要拥有一支这样子的手枪。那现在呢，终于有机会呢拥有一把真正的。然后再次呢感谢呢老师自己的好朋友，也就是我们西雅图一个非常知名的枪店，叫做 Wade Inside Gun。 如果呢同学们想要买枪的话，或者是来这边打靶，记得在老师影片下面的叙述栏呢有这个枪店的这个地址，好不好？今天老师要为你们介绍哪一支我刚入手的枪呢？也就是来自 Walther 这一个品牌。哇，讲到 Walther 这个品牌，就是马上就可以想到我今天买了哪一支枪，对不对？这一支枪呢基本上非常的小，你看这个体积，整个盒子这么大而已，非常非常的小。但是呢上面它就直接写个 Walther， OK， 它整个处理就是有这种那种精品的感觉，就感觉非常的高级。那这一支枪呢说真的非常的小，而且非常的容易携带。那为什么它会做的这么小呢？老师现在就来跟你们介绍一下。不过首先我们先来开箱一下，来首先我们把这个外盒打开，好不好？我们把外盒打开。哇，外盒打开呢直接就一个很像这种乐器盒的感觉，那上面呢就直接印着 Walther 这个品牌的 logo。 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枪盒呢拿出来，好不好？来那里面呢一样呢就是有一些文件方面的东西。这是这一支枪在我们这个枪店卖的价钱，原则上是差不多八九百啦。那老师因为是自己人哦，所以我没有买那么贵。那一样呢有一些就是警告用语的这个东西，还有就是说之前我觉得这一支枪最酷的地方就是说，之前呢这一支枪哦，它发的第一发子弹，它这个弹壳还会留起来，所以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非常贴心的细节。那基本上一些比较高级的用枪呢才会有这样子的东西，你像那种量产的枪，像克拉克他们根本就不会给你这个东西，所以我个人觉得这非常非常的酷，也增加了这一支枪就是收藏的价值，好不好？好啦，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外盒呢直接放在旁边哦。来，我们请李医师帮老师开一下这个枪盒，好不好？来好，直接打开。哇塞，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现在看到还是一样有一种很兴奋的感觉。这一支枪呢它的名字就叫做 PPKS。 为什么是 PPKS 呢？老师等一下会跟你们好好的解释一下。不过原则上呢，这整支枪的这种设计呢是来自1930年德国他们所研发的一支手枪，叫做 PPK， 也就是隶属于这个 PP 系列的，好不好？那为什么这一支枪会这么的知名呢？老师现在就大概跟你简单的介绍一下。那首先呢，来，我们盒子这样拿起来，你看它真的很有乐器盒的感觉。这边呢直接就是这种绒布，你看刷过去会变颜色，对不对？而且上面还印着一个 Walther 的这种 logo 的名字。那一样呢，枪的这边有没有不只有这种绒布的处理以外，上面就很像一个精品的陈列，直接放一个弹夹。这一支枪呢只有两个弹夹，那这个弹夹容量呢基本上只能装六颗子弹，你有没有看到？六颗子弹，因为这一支枪真的非常的小。多么小呢？老师呢等一下会拿给你们看，把我其他的枪比较一下，好不好？差这么多，来，我们把在一起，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嘛，对不对？所以呢 PPK 其实是一支很小的枪，好不好？很容易携带，放在口袋上基本上就带出去也没有人知道。我们先讲一下这一支枪的历史。在1930年的时候，这一支枪是由德军他们所研发出来的。而且呢 PPK 它原则上德文呢就是说 Police Pistol， 然后那个 K 那个字啊我们不会念，对不对？我们就直接把它翻成英文， K 那个字基本上就是叫做 Detective。 也就是说呢，这一支枪基本上是给他们之前德国的特勤人员在携带的。为什么这个会配给这个特勤人员呢？因为你都知道这个特勤人员有时候他们出差这个出任务的时候会有比较一些紧急的状况，那有一支类似这样子小小的枪就是可以容易携带，而且用稳定它的这个耐用度，还有就是说它的可靠度非常的好。所以呢 PPK 呢也就是因为这样子呢受到德国的特勤人员使用呢，这支枪才会闻名大噪，对不对？那第二个非常有趣的这个故事就是说，凶残这个独裁者也就是希特勒。那你们知道希特勒呢过去哦，他听说
身上一定会带一支 PPK 这支手枪。然后呢，除此之外，听说他自尽的时候、自杀的时候也是用的 PPK 这支手枪。所以呢，其实呢，这支枪也因为这样子呢，也非常非常的有名。那最后呢，在现今的年代当中呢 ，PPK 最有名的当然就是什么？没错，也就是007的 James Bond， 我们的庞德先生，好不好？差点说成庞光先生。所以我们的庞德先生呢，其实在过去这个电影里面呢、啊，哦，它里面呢最经典、最有名的一支配用枪就是拿着 PPK。那当然呢，有一个画面就是有让我们庞德呢直接将 PPK 挂在他的这边，有没有？脚踝这边，对不对？那因为呢它非常的小，所以呢有办法这样子的配套哈、配戴哈、那么为什么老师这一支枪它的型号正确型号是叫做 PPKS 呢？当时哦，就是说哦，这些所有要进口进来美国的这个枪械啊，都必须要通过美国的一个使用枪械的娱乐法规，也就是说呢，枪必须要有一定的重量，还有一定的大小。但是美国以前的东西都非常的大，对不对？所以那时候 PPK 绝对是不符合它的这个啊重量的规格的要求。那最后呢，我们现在美国做的这个 PPK 版本，它直接就将这边有没有？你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沟槽？这边有一个沟槽哦。你看我们现在手腕这样放进去，对不对？你看这边就保护起来了。以前呢，像这个撞针的地方，还有这个 hammer 的地方啊，在回扣的时候，这个地方会打到你的手，好不好？所以现在呢，我们美国的这个有没有制作的版本，直接把这个沟槽就是做出来。所以呢，原则上呢，基本上你在扣，我们先确定一下，没有子弹，好不好？没有子弹哈，有没有？完全没有东西清空，对不对哈？好，那原则上呢，在它这个有没有 hammer 回扣的时候，对不对？比较不会打到我们自己的手，对不对？好不好？那也因为这样子呢，它也增加了这一支枪械的重量，所以老师现在这一支枪呢，才有 PPKS 的这一个称号。也就是说呢，它是一个 refine 版本的一个比较好的版本，比较更新版本，比较稳定的一个版本的 PPK。不过呢，整体的大小跟以前德国制造的这个 PPK 是一模一样的，只是在重量上呢多加了一点。另外一个老师觉得非常有趣的地方，来，我们看一下，上面有这一种非常漂亮的一些有没有雷射这个机械车出来的这种细节哈、名称以外呢，你看哦，这边是不是有个保险扣，对不对？那基本上呢，所有以前欧洲的这一种枪械哦，都会有一个保险扣。比如说像老师的贝瑞塔，来，我把我贝瑞塔拿出来一下。哦，你看我们的贝瑞塔，对不对？我们贝瑞塔呢，一样也是有一个这种保险扣。那你们都知道，贝瑞塔它早期的设计是来自意大利嘛，意大利的一个工业，所以呢，你看欧洲来的这个枪械呢，都有类似保险扣的这个东西。那再加上你看我们的这一支，它原则上也是有一个保险扣的这种设计哦。那老师呢，这一支PPKS 另外一个非常酷的地方就是，你看我们这边，它是380，什么意思？就是说.38的子弹，.38的子弹到底多大颗呢？来，我们现在给你看一下好不好？这个就是.38的子弹，我们现在看一下好不好？那我们的一般的9mm是多大呢？我们大概看一下来，这是我们.38的子弹啊，这是我们9mm的，更不用说这个是.50的，你看这个差多少？这个差很多，好不好？差的非常的多。所以呢，一般你最常见的是我们这个9mm的，好不好？那这个是我们.38，比较小一点。那这个是呢，我们一般的这一种有没有.50的子弹？所以呢，就可以让你大概知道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一支 PPK， 它所用的这个子弹呢是.38的，好不好？我们现在呢就将它把这个子弹放进去它的这个弹夹里面，来来来，好可爱哦。李医师，你觉得怎样？是比较小，稍微小一点点，对啊，但是很可爱，对不对？对啊。我跟你讲，你拿这一支枪，基本上就是庞德上身，你就变成 James Bond。James Bond 最早期的这个有没有我们的庞德系列啊？他都是拿那个 PPK 啦，好不好？所以呢，这也是哦，应该6颗就可以了。好，我们基本上呢就装个6颗，是不是很可爱？这个是好漂亮哦，小小玲珑，很喜欢哎。好啦，那我们现在呢就直接来试看一下老师自己刚入手的这个 PPKS 这支枪。讲到打靶，老师呢上次有跟你们介绍我这支 AMP9 的 2.0 Compact， 但是呢我就是还没打过，对不对？完全就是拿到的时候还没打过，所以我先来试一下试打这一支怎么样，好不好？来来来。
Jeff， 你有打过 AMP 吗？没有啊，没打过。Pull pack size 的，等一下我们那个 Jeff 来打看看哦。好 ，OK。老师现在就要来试一下我这个儿时时期呢非常喜欢的一支手枪，那现在终于入手，直接上膛哦。好可爱哦，根本没感觉啊，Too cute。六发而已，对，一下就没了，好可爱的感觉哦！我跟你讲，这支枪呢，基本上呢，打起来没有什么后坐力，而且这么小的一支枪，还有包括它的这个枪管这么短啊，真的是还蛮奇妙的，它可以打起来后坐力这么小，真的是蛮强的。这支枪老师永远会留着，因为我觉得真的超可爱的。我们再打一下。我觉得这一支枪唯一的缺点就是它的弹容量太少，不过真的是一把很好的枪，个人非常非常的喜欢。好了，原则上呢，老师今天为你们介绍我刚入手的 PPKS 这一支手枪就到这边。那现在呢，我们要来专心的打靶。如果呢想要更加补充一下这一支 PPKS 或者是 PPK 系列的这些枪的一些资讯呢，记得在老师影片下面的留言栏制作一下补充，好不好？这是看你老师，我们下次见，拜拜。